还是香，鸡排香啊。应该是轴头，我怀疑啊，我怀疑，我也不是特别懂。你怀疑是很棒的啊，咱们验证一下啊，是这声吗？有点这个嘎嘎的是吧？对，我不太清楚什么地方。那个吊嘎啊，这什么？确定不是减震哈，是平缸吊杆，确定。走，回家。来，听到了没有？听到了吗？是不是要换一对儿？这个一想把它换掉就 OK 了。再把轴承停一下来，这边你给我转一下，放矮一点，是快点转，就完了。好，再转一下这边。好了 ，OK，2个后置支撑。